好的，欢迎回到第四周第二轮的比赛，我是国际解说孔老师啊。现在将是由 Margo 队来对上梅老板队，梅老板队坐镇客场，排兵布阵，先来一发。上来是梅老板打先锋，莫鲁多打中间，最后佛斗打一个手底，没什么大毛病。梅老板放先锋的话，如果根据惯例，有可能是队长打队长，当然也有可能不是。马狗这人鸡贼的很，当然他们队伍能打古烈的人挺多的，因为人手一个加米，其实从 Mok 啊到马狗，最后马查博都是加米啊，所以他们要打古烈的话，其实上任何一个都 OK 的。那上来第一轮的话，是由马查博来对上梅老板。马狗这边出了一手师傅打徒弟啊，两个人在上个赛季倒是队友，对吧？马查博跟梅老板亲密无间。师徒组合啊，那到了这一轮的话就变成对手了。这边是加密打古烈啊，感觉梅老板还挺稳的，因为这个赛季感觉吧差不多一般啊，之前看了几场比赛，对吧，没有什么特别鲜明的特点。而梅老板这边显得就滴水不漏嘛，他那个防空就离谱好吧。就刚说防空，你马差不多就挑战一下是不是？但他更多的应该是预判梅老板开场会发波，所以决定用这样子的方式去拿第一个机会了，赌一把，万一赌中了呢，对不对？你打梅老板这种人，你就一定要赌一把。好了，现在上来已经半管血交代掉了，梅老板神情严肃，态度积极认真，一拳一脚，拳脚相加，马差不多占不到便宜。哦，这里哦，螺旋打击，哎，今天马差不多这边带了个 VT2 啊，有东西啊。他出了一手奇招，是不是觉得现在 VT1 被人针对的有点多？我也是看到赛场上第一次有人用出加密的 VT2 向上派生的这一下，我之前看过藤村有带过，但是从来没见过他去用这个东西。先把差不多这一手打的奇招啊，这东西伤害很高的，万一被这一发指令头命中的话，后手直接可以连上一大套的。哎哎哎，这里没死，这里不会死，看一下梅老板这边怎么来处理。哎，想打一个下，没打中。这边倒把边交一个 VR 出来。哎，梅老板没有 V 槽了，接下来对手手上有个 CA 的，磨一下人就没了。中鸟中了，结束了。这个中鸟中了就必死无疑了。哎，可以啊，马差不多。马差不多今天这手 VT2 是奇招，好像人手都会针对一手梅老板。都带了一些新的东西来见梅老板，梅老板是圣上是吧？你们见梅老板的时候总得整点新鲜玩意儿，不愧是梅园啊，众矢之师啊，人人都要针对他一手。这里上来开局依旧老样子，下面这边要小心翼翼的打，他 VT2 有了，现在梅老板肯定吃过那个亏以后啊，现在就不会那么放肆的继续发波了，应该会收敛一点。现在怎么打？下中鸟这边有在蓄力的，突然往前一走，这边吃了一个下中拳，重拳，然后 VT 直接取消，来一波直接到板边，重拳再做一个确认，看看有没有办法中。哎，这一下没有投到，重拳取消，再到脸上再一个投，两发 VT 换两个头还行，其实跟 VT 比起来效果是差不多的，只是没有像 VT 那样折起来空中还多一发空间而已，他只是必须从地面来打，还行。再来一个头，梅老板被活活投死了，这也是蛮符合人设的，毕竟死不拆头梅老板，你看这里就直接往你脸上走，发一个波又中了，手上 CA 两瓶又来了，又是这个局面。不过这一波我相信梅老板应该不会再叫 VT 了吧，你再叫 VT 除非打中。哎，对对对对，除非打啊啊，这不接 CA 接不到吗？接不到这一下就麻烦了呀。哎呀，这里还 EX 波交出去，哦呀，这个点怎么会是一个升龙，我没看懂，谁也没想到。因为正常来讲，梅老板在这里思考的点是对手在起身的时候应该是不会凹的，他需要找一个机会去磨血量，然后打一个 CA 稳定收走。结果马差不多在这里反其道而行啊，你就一定知道我不会出 CA 是不是？但我凹升龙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那这一波马差不多在这一个短时间的反应是非常快的，他应该是盘算到这一点了，对吧？正常人都会思考对手在这个点上三资源，肯定想磨我，那我怎么办？直接起身就一个升龙过去，他肯定不防，他要压我的。好了，现在第二局了，不愧是师傅马查布啊！我现在相信有很多人都一直以为这个梅园是师傅，其实是马查布是师傅。不要以为梅园很牛逼，他就可以做师傅，知道吧？因为不是这个游戏的师傅。现在梅老板这里退在板边发他的波，我感觉一会儿要开始被投了，再接近一点，手上的 VT 有了，可以了。梅老板停止了发波，要上脸去投了。喂，这个重拳，哎，这里又凹了一个神龙。这个神龙讲道理没有什么太多的道理可以讲啊，它就是一个直觉。投了一发重拳啊，这一下两边互交重拳，马差不多交不过，梅老板的重拳比较快，突然不动了，
这个点上应该还是集中注意力在看梅老板的发波，结果梅老板就死不发波了。他知道你有这个反应，可以用 VT 来确认我，我为什么要发波？没道理啊，对不对？不发，有本事过来。梅老板对，他现在哎，突然一个波起手，他到了一个绝对近的位置以后，用发波把 VT 叫出来，这一下重拳追中，追过来。重拳这边确认掉了以后，再反手一个头，投完以后，接下来又到了梅老板不敢发波的时刻，可以叫 EX 波， EX 波是来得及的。哎，这里重拳直接折，又是一个 VT 过去投，梅老板死不拆头。你不知道最后的这一刻，两个人都没有血量，一个 CA 可以致命的情况下，哈哈哈哈马叉波，哈哈哈哈还是投。我这个头而且很微妙，感觉两个人隔着超远的距离，梅老板往前了一步，马差不又往前了一步，正好碰在了一起，马差不一个头，我惊了。好了，现在已经马差不了个赛点了，全部满资源，刚才我觉得可能会有满资源来决胜负的，这边是打了一个 CA 去穿了一个波，我觉得这种 CA 上来直接交掉啊，很多扎米在这种点上面都不会有什么好结果。对啊，他手上真正有力的武器没了，立回上面就开始要被梅老板压了。有吗？好像没有，梅老板就被一路挨打，直接进墙角了。现在看梅老板又是在厕所的一轮攻防战，呵呵，开始了，妖娆起来了呀！你们怎么打梅园都是一个样子的，都像东大一样在你的脸上左右横跳，对吧？往前拉一步，往后拉一步啊，就在梅园的脸上不把梅园当人，来回的晃，梅园也像个呆子一样就这样看着你。请开始你的表演，来吧。还是拧脖子，梅园的脖子被拧断了，我靠，要拧，哎，这里就是不拆，我死也不拆，我靠，梅老板到死都不愿意拆，就刚才那种情况，他还是一下都不拆，可以啊，今天是什么情况？我这边发布过去打一个打头折，中两没有打中对手的一个下段，对手没出过下段呀，哎，这一下打中了，不过没有打 CA。他是没能量吗？他的能量满了吗？这里发了一首 EX 波开始自暴自弃了吗？没有啊，这边他真就拖住了。但是马超啊，没有，但是了，马超波这边吃了一个中拳，马超波又想这脸上晃了。梅园最后说你也别晃了、啊，吃我一拳，你在晃什么？请问你在干什么？好，第三的对于中了中。手上有 CA 的马超博，你别开场又是一个 CA 了，对吧？我刚才都说了，开场加米一个 CA 出去的大部分都没什么好结果，你本来手上三个能量，梅园很慌的，你一交出去梅园不慌了，反而这里手上血量已经落后了，问题也不大，等一手 VT， 像马超博就是等一手 VT 可以把梅园压进板边，然后开始他的左右横跳重拳中，这一下没来个单发确认吗？确认个 CA 也可以进板呢，来了，这里已经快到位了，手上的 VT 也好了，但是这个点上面突然吃一个 CA， 你后面没有什么资本了呀，没有血量了，没有血量来搞事情了。接下来这个 VT 的话，就唯一的救命稻草。那梅老板这边是准备好交 VR 的，这个点上这个局面应该已经没有什么太多东西可以打了。梅园这边只要找到一个机会，你出中了我就交一个 VR， 你就不用想太多。然后你现在这个血量上面也扛不住任何一下，我这边就随便摸两下。最后一个对空 ，nice， 可以，梅老板最后稳住，马超波到死没有丢出他的 VT 啊。其实面对像梅老板这种人，他真的死不拆头吧？你投到后来自己心里也是有点发虚的，他到底接下来会怎么做，对吧？你不能就这样一直投下去的呀。那接下来这个第三局，双方制胜的一局，梅老板很快啊，上来第一灯、第二灯吃过亏以后，调整的速度是非常的快，甚至一度在赛点，感觉也非常的稳定。好了，决胜局。这一局感觉还是有很多看头的，中拳上来发波命中，现在还是在一个发波的节奏里面，马超博也没什么太多可以干的，就顶着梅老板的波往前走吧。这里确认失误了，完了，马超博摇头，梅老板点头，两个人蛮配合的，你点一下头，我摇一下头。来，这里手上 VT 又好了，梅老板又开始了，一动不动是王八是不是？只要你加密有 VT， 我梅老板就原地蹲坑等你过来，你有本事出 VT。现在梅老板反观一个板边，血量有优势的情况下，这个板边压制起来应该会很舒服。马差不多试图用他的重拳寻找一个爆发的机会，但是没有，每人都不让他摸到自己，摸到的让你开出 VT 就是不对。哇，这边又是一个插盒啊，马差不多怎么办？哎，这里突然起，这个人突然起飞，在一整局想了一个法子，我绕一手身后，结果梅老板蓄力，他在蓄力。
他一直看起来在左左右右晃，但是突然间又开始蓄力了，真是琢磨不定的男人。他刚才那个蓄力我都没有看出来，已经等好了，惊了。那最后的马差不多这个如意算盘没打成，接下来已经被迫来到了自己的一个赛点。梅老板一个轻功之点掉对手一个下中脚，就离谱。中脚打你一下，现在马差不多怎么办、啊？看那眼前的这个人对吧？你看马差不多动作很多啊，往前来一步，蹲一下，往前走一下，而眼前的这个人他就不动啊，一动不动。就想起来有个人曾经说啊，他说古烈这个角色看起来就很有压迫感。但实际上我告诉你，真正的古烈有压迫感是他蹲着的时候。这什么呀，这里想要再来一手这个螺旋打击打不出来了，这梅老板只能蹲在原地动也不动。你有本事打我中段，我不信你有这个本事，找一个 VR。 你就会发现梅老板在对手有 VT 的情况下他就突然就不动了，但对手一旦没有了 VT 他又动起来了。这里起身一个站中脚是吧，又过来开始拧脖子了。马差不多又寻找到了拧脖子的快乐，这一下就是当中组合咯，要么打击要么过来拧脖子。梅老板你这边就想一下，你要防守你就只有两个选择，用拳头挡我，要么就不要动让我投。这里还是一个机会，中脚出空以后再一个前进再一个投，梅老板最后肯定要做动作了。哎，没有，这下马差不多把自己搞进板片的 VT 来了，最后选择了一个投，把对手投出去了，投出去了，都是满资源，梅老板又不能发波。你这把他投出去是什么操作呀，梅老板你告诉我呀。哎呦，这里马差不多就什么都不用管了，你只要敢发布我就是一个 C。 哎，离谱啊这个人，我就没看懂，本来可以赢的，我觉得刚才那个点上把对手丢进去，然后中拳一拍，接下来可以扫一轮波，只能把对手摁在墙角不停的扫对吧，最后加一发 C 磨死。结果呢他放对手出来了，然后放对手出来以后呢，对手一看，我靠，你这都让我出来，我就拉着后不来了，时间都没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真正的双赛点，上来的先锋战打得很是激烈，这一局谁胜谁负真的看不出了。EX 提前穿到了，重脚把你拎下来，想要投，把梅老板送回板边的想法，哎，这没有做对空，好险。不过最后梅老板开始拆头了，一直要到游戏最后的关头才能拆头的梅老板。这一下马超博内心要犹豫了呀，重拳吃到一个碎康了呀，有点着急了。这边吃到一个碎康，加一发 CA， 血量已经不多了，接下来就是 VT 的最后。哎呦你干嘛，哎，这个东西你有 VT 的情况下梅老板要蹲着，要蹲着你再去绕这个头顶大概率是绕不到的，我觉得。开始了，梅老板这边真的吓人，这个投机的东西在我面前不成立，你有本事投死我，其余的东西我一概不吃好吧，油盐不进只吃头。这个人蛮怪的，现在马差不多已经到了最后的绝唱了呀，就这个血量追不上了啊。最后梅老板打得非常的不错，非常不错。我现在算是看出来了，梅老板这个人就是圣斗士，你知道吧，用过一次的套路在他面前你就别想用第二次了，没有用了，结束了啊！同样的招式请勿重复第二遍好吧。那马超博今天表现也非常不错了，我也看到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啊。这事情主要怪就怪在梅老板这个人死不拆头啊，他就不拆，对吧？你一直投我，投到你自己有点怀疑自己还能不能投得到位置。整个队就看起来马差不这边是占尽了便宜，最后死的还是马差不，这就是梅老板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这一期视频就到这边，下一期视频将更新双方的一个中间战啊，下期视频再见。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看完了整支影片，恭喜你正式成为了一名具有国际眼光的国际型观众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不喜欢我的视频，那你只能是喜欢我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更加要订阅我的频道。